今天我们讲怎样画鹤。鹤这种题材是中国画家从古到今很喜欢的一种题材。为什么呢？首先，鹤具有很高的审美价值，因为鹤的形态优美，黑白分明，又有一个红顶子，很受人们喜欢，这是一个原因。再一个原因呢，中国人喜欢用鹤作为祥瑞的象征。比如在宋代，宋徽宗就画过《瑞鹤图》，一群仙鹤在宫殿上面飞翔。另外呢，它还象征长寿，因为鹤本身的寿命比较长，把鹤和松树、松柏画在一起，象征长寿，这就是喜欢画鹤的一些原因。我们为了探讨怎么样把鹤画好，下面我们先介绍一下鹤这种题材的概况。先讲一讲鹤的生态特点。鹤是属于蛇形类的一个大类，在这个大类中间分很多品种的鹤，但是呢，我们平常画的鹤就是画丹顶鹤，这种鹤叫丹顶鹤，别的种类的鹤我们就不讲，我们就讲丹顶鹤。丹顶鹤呢，它生活的环境是生活在沼泽地带、湿地，所以在中国的东北扎龙地区又生活着很多丹顶鹤。由于它生活在水边，常在浅水中间行走，因此它的习性呢是涉水而行，它的腿很长，在水里边不至于把躯干部分埋没了。由于腿很长，要在水里边觅食，因此脖子也长，嘴也长。这是鹤的有这种生态特点，形成它这种形体上这种情况。另外呢，鹤是一种大型的候鸟，它在生活在寒冷的地方，到严冬到来的时候，它要迁徙，因此还要长途飞行，因此它的翅膀也很大。这是又一个特点。我们画鹤的这个环境的时候，要画写实的环境的话，就把它画在沼泽地，有些芦苇啊、野地啊，这样比较适合于它本来生活的环境。那么，为什么人把鹤和松树常画在一起呢？这是因为松树有长寿的这种象征意义，鹤也有长寿的象征意义。这是一种艺术的处理手法。有些人说把鹤和松树画在一起不合理，那看怎么讲。要讲鹤能不能上到松树上去，按照它的结构来讲，它这个脚爪子没有抓住树枝这种能力。比如说鹭鸶这个脚爪子，它是4个指头，鹭鸶的脚爪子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握力很强，能握住树枝子。但是呢，丹顶鹤它爪子前面这个也很长，但是后面这个指头很短，而且是悬在上面的，没有抓的能力，因此不能抓住细的树枝子。有人就拿这一点就说了，这鹤不能上树。但是呢，我们为了象征意义，可以把鹤画在树上，只要画的不是它抓住这个细枝子就行了，它站在树的大干上，那这种可能性还是有的。再说，艺术处理手法不完全以自然的形态为限制，这是一个要说明的。所以要画自然形态的鹤，也可以把它画在沼泽地；要画象征意义的鹤，可以把它和松树画在一起。
所谓松褐延年等等。那鹤的身体的结构是怎么样呢？我们把它大体做一下分析。鹤的躯干部分很大，它的羽毛身上羽毛是纯白，因此羽毛看不清楚。但是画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羽毛的层次画出来，否则画面上显得过于矮板。这是鹤的小腿，鹤的这个按照它的结构，内部结构是这样。这是它的脊柱、脊梁骨。这是叫做中剑骨，也就是相当于人的骨盘这一部分。这地方是长一块大腿骨，这是一个关节。大腿骨是股骨，这个骨字。这块骨头叫胫骨，就是小腿骨。胫骨很长，大腿骨上覆盖的有强大的肌肉，在胫骨上呢也覆盖有肌肉，但是这个肌肉和一般鸟不同，一般鸟是通到这个关节，它是通到这个关节的上半截，下面没有肌肉，只有筋腱，所以从外部看的话，能看见一部分小腿露在外边，下面一点呢还是直线，和上面不能在这个地方不能拐弯，没有关节。这是鹤的躯干部分是这样。鹤的头部，它嘴比较长，究竟嘴长到什么程度？这靠我们到生活去观察，去写生，取得感性的认识、感性的印象，才可以画好。脖子比较长是这样，先讲讲脖子的部分。鹤不仅是洁白的，而且它有黑的部分，脖子上有黑。有人画鹤的脖子，什么地方都涂黑，甚至前胸也涂黑，这是不对的。鹤什么地方是黑呢？眼睛前头这一块叫做额，这一部分是黑的。眼睛和嘴的距离这部分叫做眼线，眼线也是黑的。下半部是黑的，到后边，到颈部的中部，只有这一部分才变成全黑。到颈的下部，就是靠近背部上边这一部分是黑，前面又是白的。如果我们从上面来看鹤的这个黑的部位，就成这种情况。从上面俯视，它的黑是这样的情况，逐渐的翻上来。
呈这样一种情况，到这一部分收上来。如果我们从下边是仰视看鹤，这是从肚子下面来看。从肚子下面来看，这全是黑的。到了这部分分开，这个是从上面看，这是前面一点黑的部分。再看后面有什么黑的部分？后面这一部分从翅膀这个地方起，从这儿有黑毛，黑毛是一层一层的。这是黑的，在黑的下面还有白的这个尾羽，这是白的尾羽。那么是不是鹤的尾巴就是黑的呢？鹤的尾巴并不是黑的，鹤的尾巴是白的。这一部分有一个名字叫鹤肠。就像鹤的外衣一样，鹤肠是怎么形成的？它是翅膀上的毛。鹤的翅膀要是张开，上面是腹羽，下面是飞羽，这是一层飞羽，这是一层飞羽，这是一层飞羽。这是初级飞羽，初级飞羽很长，是白色。这是次级飞羽，次级飞羽是黑色。这是三级飞羽，三级飞羽也是黑色，不但黑色，而且边缘柔软，稍长。这是翅膀上这个它羽毛的颜色。当翅膀合起来的时候，初级飞羽被盖在下面，上覆盖的是次级飞羽，次级飞羽上面又覆盖着三级飞羽，形成两层。这个黑的羽毛正好搭在这个地方，很好看。因此当鹤的这个张开翅膀的时候，我们看见翅膀下面是黑的。比如说这一幅画，现在这个鹤张开翅膀了，看见白的尾巴，翅膀上是黑的。还有这只鹤，这个鹤它由于这个是舞蹈姿态，叫鹤舞。鹤在清晨时候要有一种跳舞姿态，于是鹤肠张开了，下面露出白的尾巴。这只鹤是静止的，静止状态的鹤呢，有时候看不见这个尾巴，有时候这个黑的分在两边，中间能看见尾巴。这个要搞清楚，这搞清楚以后啊，要画鹤张开翅膀的时候才不会错。这是一个。另外鹤的腿刚才讲到这个地方为止，这个地方是白的，再往下黑的，这是黑的。黑的这地方有一个很大的关节，这个关节部位呢，实际上等于人的脚踝的部位，这个关节比较大。
它和鹿比较起来，腿显得比较粗壮，腿长。和鹿最大的不同，后边的这个指头很短，而且不着地，处于一种悬空的状态，叫悬指。要把鹤画全，这种再画一个。画到这个程度，这个鹤的黑白的关系大体出来了。另外还有一个红的关系。所以要论解剖关系的话，外部的形态这一部分叫做顶。任何鸟这一部分都叫做顶。丹顶鹤的这个顶部是裸露的，不长毛，它长的红颜色的皮肤。这个地方是一块红，非常美，因为它顶部是红颜色，因此给它命名叫丹顶鹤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如果我们画鹤，这个鹤是面向我们，它的肚子向着我们。比如画一个鹤这样的，这旁边的翅膀，这是肚子。这是一条腿，这是一条腿。那么这个地方不能画黑，黑在什么地方呢？黑在两边，由这个地方下来，这能看见一点，这能看见一点，是这样。鹤呢有伸脖子，有时候缩着脖子。当伸长脖子的时候，这个好办；它缩脖子的时候，它要一种折叠状态，甚至这个弯曲，脖子先向后的这个地方先向下，这样折叠起来。鹤和鹿不一样，鹿是有时候折叠很厉害，鹤呢折叠的不是那么厉害。这是鹤的在站立的时候大体的情况，我们就介绍在这儿。另外再讲讲鹤飞翔的特点。那么鹤飞翔起来有什么特点？在讲这儿的时候，我们首先讲一下鹭鸶它怎么飞翔。鸶鸶的飞翔是这样飞翔，展开翅膀，然后这地方躯干部分，这是它的腿部分，这是鸬鸶的尾巴。它的腿啊，到后边像一个舵一样，这是鹭的情况。鹭飞翔起来，它的头、脖子是折叠的。这就是飞翔的鹭鸶。那么鹤作为也是一种蛇形，飞翔起来和鹭鸶有相同的地方，也有不同的地方，这一点我们要掌握。这是鹤飞翔，鹤的翅膀是这样，
分三部分的飞羽，然后这是躯干部分。这个腿的结构是一样的，都是这个爪子向后。尽管这个指头的长短不同，但姿势是一样的。这样的话情况就露出白的尾巴，在翅膀的下面充分的显露出这个黑，成这个情况。那么脖子是不是也是这样呢？不是，它的脖子是伸长的，伸直，这一点和鹿有绝大的不同。是这种状况，这是鹤和鹿在飞翔的时候的区别，这一点要掌握。然后这个什么地方黑，按照刚才所讲的规律，把黑地方画出来。如果从下面来看，这个黑的地方就多一些，上面就鹿的白就少一些。到这段黑部分翻转上去，这是鹤飞翔的状态。这种状态呢，可以是向上飞，也可以向下飞。比如说，画一个向下飞翔的一个鹤，那么脖子也要画，它也是直的。它直中它有微弯，它的腿仍然是拖在后边，这样，翅膀该露黑的地方，这是黑，把该脖子上该涂黑的地方也涂黑。它飞翔姿态是这样的姿态。这时候要注意，翅膀这个尾巴完全是白的。我们画鹤要掌握各种不同的方向，各种不同的姿态。怎么掌握这些方向、这些姿态，然后又怎么下笔去画它？下面我们讲具体技法的时候再讲。下面我们讲具体怎么样画鹤。画鹤首先要有起稿，起稿最简单的办法是这样：我们先画一个大的卵形，在这个范围中间画鹤的躯干上的翅膀，包括这个，如果是站立的话，就这个地方就鹤场后边的黑毛在这儿都画出来，下面隐藏住这个尾巴是这样。再一个是画一个小的卵形，这是鹤的头，把嘴眼画出来，然后脖子先向后，又向前，再向后，这样连接起来，在这地方再画腿，
这是起了一个稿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变换，比如说把这个躯干的这个卵形稍微画平一点，把头部这个卵形画低一点，我们就可以画成这样一种状态。就会画另外一种姿态。这个地方移前，重心改变，腿就得移前。同样的，就拿这两个姿势来说，一个平一点，一个斜一点，就可以转变为不同的一些姿势。比如说，在这个地方我们画头，我们设计这个头的部位，这又是一种姿态。我们可以把头画在这个地方，这向后面捉羽毛的姿态。甚至可以把头画在这个地方，这是另外一个捉羽毛的姿态。或者呢，把头画在这个地方，成为一种缩着头的姿态。总而言之，怎么样画？首先确定躯干的这个角度，它如果平的，你看平的这种东西来变，或者立一点，按照立的来变。这头的部位可以变很多，因为这个躯干的部分是占构图的基本的位置，脖子的部分决定这个动态。当然了，随着脖子的运动，两条腿也运动。当脖子伸到前面的时候，前面这个腿要伸到前面去做平衡。当头到后面的时候，这个腿要得靠后一点。另外还有正面和背面的，比如说，一般来说，一个动物，我们见到一个鸟见到背面的情况比较多，通常是这样来画，这是背面，这是背面。从背面来看一个动物，这是比较经常遇到的一种姿态。但也有时候是要正面肚子对着观众，这从旁边看见一点翅膀，这是腹部。这种状态呢，我们就看见尾巴下面这是白的，旁边这个合成部分从上面下来，露出这个白的，这白的那边又露出一点，这样就比较合理了。在画飞翔的鹤的时候，起稿是这样起，首先也是画一个卵形，表示它的躯干部分，从这个肩膀的部分
画翅膀，3个折，这决定翅膀的位置。这地方画出尾巴来，因为脖子是伸直的，把脖子画远一些，先向上，稍微向下，这是直的翅膀。另外一个翅膀呢，可以画在这个地方，也可以画在这个地方。如果画在这个地方，这2条腿画在靠下，画在这个地方呢，那么仰视的成分很大。按照这个来画这个腿，到末尾的地方，它集中在一起，然后再决定什么地方画黑。这样，这是画鹤先起稿，起稿用这个方法起比较方便一些。那么怎么样去落墨？下面我们再讲。我们现在看真正画一个鹤，怎么样落墨？用刚才的办法起好稿以后，经过修改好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落墨。这是在如果是起好稿，起得很仔细，我们就可以先从眼、从嘴画到后面去。假如我们已经具有一定的熟练程度，可以不借助于稿子，那还是先画躯干比较方便。躯干部分就是用比较淡一点的墨，淡偏浓的墨，粗的线条来画，这样来画，这样来画。用松钩的方法把这些羽毛勾出来。实际上这个黑线，这是艺术上的夸张。我们真到动物园看鹤的话，这些结构都看不出来。但是这画面来说，它总是要有一些东西才好看，因此我们把它就画出来。这是鹤的躯干部分，就是这样。画这个以后啊，我们就画头。画头先画眼，眼为居中，眼位是居中。在眼的下前方画嘴的中缝。它的鹤的这个鼻孔啊比较长，要画的大的话，甚至于从侧面可以看见另外一面的光线。现在我们画这个以后，因为脖子有黑的部分，按照刚才所生长，他讲那个生长规律啊，把脖子的黑给它画出来。眼睛前面是黑，眼睛后边是黑，脖子下面是黑。这样来画，因为国画讲笔墨的肯定性，这时候再来画头顶部分就方便一些。刚才讲过，后面这一部分是白的，那么下边这一部分也是白的。这样鹤的这个形态就出来了。最后，然后再画和后面的黑羽毛，用大的笔，肯定的笔法去画。
画这地方要笔法肯定，不要去描它。然后头顶上这个红，这个枣花往下都可以把它画出来。这一块头型也出来了。再画腿，注意后边这个指头要短，要高。这个方法就是这么个方法，但是要画出来最要注意的就是准确性，特别是这个很难画。如果这个我们一时画不好的话，先把这个轮廓去勾出来，然后再这样一笔或者几笔去染下去就行。就这样画，这样画这个鹤的基本就行了，然后再稍微加点颜色就可以。这技法讲起来就是这么，比较单纯，但是比较难掌握。下面我们做一下创作示范。现在我们做一下创作示范，这中间也当然包含一些技法的成分。做一个简单的构图。按照刚才所讲的方法，我们来画。画眼，这些头的方向就确定下来了。按照刚才所讲的这个办法，画黑，再把头上面画出来。这个结果就出来了。这个由于是从后面看，所以这个白的地方显得多一些。你看，从这一部分是黑的，全黑，这脖子这种并不是很长，上面这地方比较长，下面这个几乎翻到上面来了。现在画后面的黑毛。黑毛本来是因为翅膀是折叠的，层数比较多，我们画写意画就把它简化，干脆把它画了大的长毛。
画这个腿上，刚才讲解剖关系，要和这个对直，不能在这种拐弯，拐弯就错了，这是对直了。按照这个方向，它是面向那一边，所以画这个爪子的时候，也要朝向那一边，方向也清楚。再画另外一个直，求的平衡。这个鹤的形态就这画完了。画完就要画颈，画什么样的颈呢？可以把它画成沼泽地，长满了水草，比如它在一块石头上站着，后边都是芦苇，又有水，这是可以。用传统方法来画，画上松树也可以。这一次我们用传统方法来画松树。画松树，它只能站在大的松树干上，画松树干。画松树的笔法，画和画鹤要明显的区别，它要枯涩、苍劲有力，用侧锋比较多。松树上边有很多鳞片状的东西，称作松鳞。有的用程式画的方法就画了很多圆圈，那样显得太死板，所以我们画的又要像一块一块的，又不要那么死。画完树干以后，画松针。松针的画法要聚在一起，但不能死聚在一起，要显得互相有交叉，这样显得活。已经画过松树枝干的地方，根据需要，我们可以把它盖住，因为它这是一个框架，这个框架根据后边作画的需要，可以保留，也可以把它掩盖掉。
画松针这个一组一组要重叠起来，但重叠太密了不透气，就显得死了。中间要显得空灵。画一组松针的时候，要看这个外轮廓线，要有曲折，但是曲折不能太多。为什么不能太多呢？它有一个引人注目的问题，曲折太多，过分分散人的目光，就夺掉主体丹顶鹤的这个注意力，对，夺掉人的注意力，使人的注意力分散。所以既要有变化，又不能变化太多。在构图上，就是把最有利的构图的地位，让给我们所要表达的主体，让给这个丹顶鹤。基本布局完了之后，要点台。点台要大小不一，疏密不一，错错落落，这样显得自然。最忌讳画得很匀，画到这种程度，我们可以对丹顶鹤上颜色。鹤的顶子用曙红调胭脂，再画嘴和眼。嘴和眼画用赭石，首先把眼睛画成赭石，嘴上这个赭石要调的墨，
然后再用淡赭石在身上勾一遍。这个鹤就画完成了，然后呢，我们等干了之后，再上松树的颜色，这张画就上完了。现在我们上颜色，首先用花青调藤黄，调出一点蓝绿色，花青橙黄要多，藤黄橙黄要很少，这样把松针画了。染松针的时候就是成片染就行，用不着在边缘部分把它一个一个的画出来。这个染的时候是松针水分要多，想润。松针画完了以后，用赭石调墨，画树干。这幅画就这样画完了。这是一幅比较单纯的构图。构图的时候，我们要注意
画面要有变化，但是要和谐统一，这是一个构图的原则。现在写上几个字。盖上章。这样这一幅画就完了。通过我们这一讲这个学习，我们知道鹤的结构比较复杂，但是画起来用笔是很简练的，要求用笔简练而准确。要达到这一点，要多观察生活，多写生，多练习，达到胸有成竹，这样才可以画好。今天我们这课就讲到这儿，再见。